前一铁皮搭建的小小赌场，民众坐着板凳用象棋下赌，有人围观，有人把风。这时，远景突然出现，赌客吓坏，急忙逃窜。把风民众吓傻，摔倒在地。远景立刻上前逮人当赌客，全都抓回来。全部回去！ 阿贝麦子，全部回去！阿贝麦子，全部回去！远景大声呵斥，要他们乖乖坐好。上了年纪的赌客相当惊恐，场面一度混乱。不要，不要怕，不要怕！据赌情形，就发生在花莲的安公园旁的公寮。周姓常住以自家空地用帆布木板、铁皮捡漏搭盖。警方接获检举，立刻展开调查。七号下午2点，远景见实际成熟到场埋伏，并乔装成遛狗民众，趁势包围赌场，顺利来到赌客。 有民众喊冤，大家只是无聊来玩，来现场却查到赌资4万多元，常赌赌客围观民众，22人全部被带回警局。警方在现场查获是象棋及骰子，就是俗称的以四九的方式来赌博。询问后，一。 刑法赌博罪移送花莲地检署侦办。赌客回避镜头被押上警车，警方也特别强调，只要在公共场所赌博就可处3万元罚锾。若意图盈利或聚众赌博，更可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。民众可别以身试法。记者刘吉昭、彭新美，花莲报道。